那我们先回顾一下，现在已经有的，那大家耳熟能详的这些东西啊，那我们不好意思，先把我们自己的这个穴位诊测仪EAV 放在前面，然后因为它是最早的，最早就是从Dr. Paul 这边开始，然后梁导说，事实上这两个仪器我们看过之后，其实它的差别其实并不是那么大，因为它用的电压其实都还蛮高的。那 EAV 这个仪器在我还曾经拆过一次啊，帮崔教授修过一次，因为里面的电池坏掉。那秦时一我也看过，但是它的定的单位就比较跟一般不一样，它不是以百分为10分10进位，它是以200这样定的一个单位。那再以来就是我们的穴道电检仪，那大概在92年吧，92年的时候，那经过一年的努力啊，当时也是好几位助理啊，大家一起啊有做硬体，那我是负责硬体的部分，就是电路的部分，有写软体的部分，然后各个研究都结合在一起，在大概不到半年的时间，把一部仪器改出来。最早一部仪器，那可能还留在其实验室里面还在。那Computron是美国这边的发展出来的，然后再来是 ARDK 的，我们也大家知道一下，还有常听到 Mora 这个，然后 Quantum， 然后再过来就是吴金松吴先生的最新的这个实时的监测的经络仪器，还有 3D MRI。那 3D MRI 我是没有看过，那老师有接受过他的一些检验。我们先往后面继续往后看。那这个是一个大概一个方形的一个方块图来约略说明一下这个一个理想的讯息量测的一个模式。那当然人或者是待测的一些物品啊，那人非常重要的一个 object。待测的物品事实上可以包含非常多的东西，包含有机体跟无机体都可以量测。那老师甚至还要我想是不是能够量测，就是这个空间的一些讯息。那在这里面它有讯息接取的部分跟讯息反馈的这个部分。那讯息接取的部分呢，就是说我们最前端的这个接取的电路的一个方式是什么？那以现在的电子电路的方式，大概不出2种方式，一个我们叫做 single end 单点接地的方式，一个是 differential 的方式，就插动信号的接取的方式。那现在电子电路发展，很多的接取的信号的接取的方式都逐渐采用插动信号的方式。那不管是在网络通信里面也好，包含有线通信跟无线通信里面，都可以常见到这种插动信号的接取的方式。那还有在我们现在量测一些人体信号的方面，EOG 啊、ECG、EKG 这边还有很多生理信号也都采用这种插动信号连接的方式。那这边方式越来越普遍，用的越来越多。那在进到量测电路之后呢，它会经过一些滤波电路，经过一些滤波电路，那有低通的电路、带通的电路跟高通的电路部分。那为什么要用这些电路？这些滤波电路主要是把一些你只是我想要量这个频带这个频段，比如说人体信号有些是频段是比较低频的信号，所以会用低通电路把高频的电路给滤掉。那有的时候是因为要滤掉60赫兹或者是50赫兹的那个电源信号，或者是有一些特定的一些环境里面的信号要把它滤掉，会用这个带notch 的这种方式，把一些电路、把一些信号给滤掉。那有的时候是为了接取要把低频的信号给滤掉。比如说有时候我们是因为DC的信号是完全不会动的信号，那我们会把这样的信号很低的信号把它滤掉，就不要。那会有这些滤波的电路，把它电路滤完之后，再送到这个后级的一个放大器，然后经过 AD 的转换。
那 AD 转换之后，在接到电路大家常用的两种方式，一个是有线，一个无线。那最常被接受的一个就用 USB 的连接的方式，再一个是Bluetooth 蓝牙的连接的方式。那因为蓝牙它的这个发射功率比较低，那在普遍被医学仪器上面所被接受。那在经过电脑的资料这个收集之后，然后最后送上这个云端网络，做资料库的整理跟进一步的统计分析。那这个是进来这一条路是这么走法，那出去这条路也是同样的方向，就是说你原来有的这些资料库的信号啊，你取下来之后，经过电脑之后啊，然后再经过这个有线的送到这个仪器上面来。那经过这些信号反转的信号的这个数位变成类比信号的这样的处理之后，经过适当的处理，再从这边信号再送出来。那是从资料库这边这一路这样子出来。那反馈的信号不见得会一定要这样的走法，它很 local 就可以处理。那包含老师刚才讲的一种方式，包含人对人或者人对物品或者跟有机体、无机体这样的一个互动的一种方式，其实 local 就可以处理，它不见得要进去。好，那这个是大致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方块图，那有一点这样的一个印象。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是从一本书上面，它大概整理过，那也大概有用过10几年的这个时间了。我们看一下它的频带的范围跟它的电压的一个范围。比如说 EO 机演电的部分在最下面这边演电的部分，那它可能是10赫兹以下非常低频的一个信号。那它的电压也很低，大概在millivolt 以下，10的负3次方 millivolt 以下，甚至更低的一个非常小的一个信号。因为有人试着用一个眼睛捕捉眼球去让转动的一个信号去控制一些，比如说电脑上滑鼠这些动作。那另外一种就是EEG 的信号EEG 的信号，EEG 信号就它的频带就比较高，大概在100赫兹，然后电压大概在0点几个 millivolt， 0点几个 millivolt 这样子的一个频带的范围。那 ECG 的范围呢就又更高了几百赫兹到比 EEG 再高一点的电压这样的一个频带的范围。那 EMG 的范围就更高，它的电压比较高一点，所以人体那个 muscle 运动的一些运动时候的产生的一些电位，那它的频带大概K 赫兹以上在几百赫兹，几十赫兹到几 K 赫兹以上。那再过来就是 AAP 的信号，它的信号就更高，信号两个其实电压是差不多但是它处在不同的频带里面，大概有这样一个印象。好，那我们刚才讲信息接取的方式有被动的方式跟主动的方式那主动的方式就是说你在量测这个，比如说以人体为例它量测的时候，它会 apply 一个主动的信号上去。那常看到的就是 DC， 会有一个 DC 的方式，包含前面我们讲的这个EAV 两导弱情值仪，还有我们的这个隧道电解仪跟 Computron， 还有 ARDK 跟 MORA， 其实都有这样子的一个会有主动一个电压上去，然后量你那个对这样刺激一个电压的反应是如何。那EAV 跟两导弱情值仪电压其实都还比较高一点那后来我们去看过 EAV 它整个运作的方式之后，觉得应该可以不用这么高的电压，因为太高的电压会有一些非线性的现象出现。那非线性的现象出现，后面会导致后面的分析会有一些困难。那我们尽量取在那个比较低、比较没有
非线性现象出现，所以我们选到大概1.2伏，比一颗1.5伏的电池还要低的一个电压。那还有一种是，就是说完全是不 apply 任何的刺激源上去的，那类似 EOG、EG、EKG 这样子一个完全是原来这个人体原来信号或是带摄物这样的一个信号。那这样的信号，刚刚有讲，就是说以现代电子电路的发展语言，插动的放大器，或者是说仪器的插动放大器，我们叫instrument differential amplifier 这样的东西，它可以有非常好的杂讯的锯齿能力，然后把信号取出来之后，没有外面的杂讯都能够让它降低到最低的程度，不受外来杂讯的干扰，包含我们在这个空间当中，事实上也有很多的这个讯号在这里，包含电源的杂讯，包含日光灯的这些闪动的这些杂讯，都会干扰这个量测的这个物品。那所以它采用这种无任何的这个外加的这个刺激源上去，然后量取这样信号。那最典型就是EKG 的量测的方式。那目前以现在电子元件能够取到最低的电压，我看到的资料在商用的范围之内，大概是在 microvolt 左右，10⁻⁶次方这样的一个量测的电子元件是可以量测得到。也就是说，我们只要你贴在身上的信号，事实上都大概超过10⁻⁶次方，只要贴到身体，任何两点的信号大概都超过10⁻⁶次方。那也就是说，它可以在不接触身体的情况之下，或者是很贴近身体的情况之下，这样信号都能够被取得到。我也取得这样的一个电子元件事实上是还不困难，在商用的领域。但如果是在其他更先进的这个实验室里面，也许能取到更低的信号，不一定。那反馈的信号部分反馈信号部分有信息源的部分，有 DC 的部分，也有 AC 的部分。那 DC 的部分很简单它最简单的方式就是拿一个电池，然后接在穴位的这个两端，它就是一个刺激的。那至于有没有效，你可能要把这个刺激源拿过之后，再重新量一遍。那这样才能。那但是我们刚刚有讲到信息的接取方式有一种主动式的，所以有些人会很不习惯。刚刚老师有讲，每次量那个仪器他每次量他每次就不一样，他们从来没有一次是一样过。那怎么样在这种变动的的信号当中取得这个讯息，真的是一个挑战，一个考验。那我很忠实的接了老师的这样的要求，然后把仪器做出来。有的时候是违反我自己所受的这个电子学的训练。那老师说这么做好，就反正也没有什么损失嘛，反正做就做，试试看。也就这样做出来这么多。那个电路是很奇怪的电路，受过传统电子训练的人是不会相信那种电路。反正是做出来试就对，果然是可以试出东西出来。那这个信息源呢，就是说这个它有刺激源加上去，那有 DC 的部分，那 DC 的部分，只要不是 DC 的部分，我们都可以叫做 AC 的部分。那我们也试过用 AC 的信号加进去，然后把它的整个频谱给量出来。那当时用一个HP 的仪器，也做了不少，那也确实也看到一些跟原来古人所流传下来的这一些在经络穴位上面他所描述的一些现象，确实是一致的。那有 AC 的部分，那 AC 的部分它可以是变动的一个频谱，它也可以是一个固定的一个方式。那其实这种方式对刺激源来说，其实这个都还很粗，这都还蛮粗的。就是说，你用一个固定的信号，那你只是在盲目的摸索它，就是说它到底要给多少电压，给多少的频率响应。它应该是正弦波吗？还是方波？那方波的涵盖信号的范围又更多了。那三角波嘛，那也不见得是。事实上，
都这样都还是在摸索的这个过程当中啊。所以信息接取的方式大概不外这两种，一种主动，一个是被动式。那你看现在所有的这些量测的这些经络，号称可以量测经络仪器的这些，大概不出这两种方式。那反馈的信息的方式，大概也不出这两种方式。那下面再讲的仪器部分，大概就是这4个方式所组合出来的一个仪器。那我们回头看看我们的穴道电解仪的部分呢，我们 apply 上去的电压是1.2伏 ，DC 1.2伏。那apply 上去的电流是最大是12 micro 啊，12 micro 微安培啊，那就是10的负6次方。那在量测的时候 apply 上去。那但人体是变动，刚才老师有讲过，人体信号，因为人是一个活的一个有生命这样的一个活生生的一个人，所以他量的时候啊，它电流变化就非常的多啊，非常多。那各位有兴趣可以查老师过去所演讲的这些资料里面，事实上有非常多这边的一些描述。那他看一下我们看这个就是目前已经我们用了很多年了，这是我从英国回来之后所制作的一批啊。那这个因为其实这一批是综合了前面的一些制作的一些经验啊，把它浓缩到一个小盒子里面去。那外壳说都是铝合金的外壳，所以看起来有点拿起来就有点沉重。那这个铝盘呢，就是要来放这一些准备要 match 的物品啊，不管是食物也好，不管是药品也好，不管是这个矿物也好，有机体、无机体都可以放在这上面。那当时我第一次看到老师 demo 这个仪器的时候，实在是匪夷所思，那个不知道是怎么回事。那跟我学过的，我从来没有看过教我电子学的老师是这样子示范的，因为它就很简单，一个电流流进身体里面，然后那个物体放上去了，不管你是食物也好，药物也好，矿物也好，放上去它就是有反应，跟你会起作用的，它就会是有反应。那这就是刚才我讲的这个反馈信息的部分。那反馈信息的部分所以它不见得非得上云端网络，它事实上 local 就可以处理。所以放在这金属盘子上面。那最靠大家这个右手边那个握把是一个铜的握把，那有根笔的那个样子，那就是要探测身体穴位的那个探测笔。那探测笔事实上也都没有什么太大的稀奇的地方。那铜的握把它就是接回原来的电路啊。那探测笔就身上它上面是有1.2伏的这个电压，然后准备量取身上的一些信号的反应。那从穴位点一量上去之后，那我们在电脑上就可以看到这个曲线的变化。然后待测的物品想要你量身上，比如说它 drop 很大，那你要让它平衡 balance 回来。那 balance 大概就是在当50到55之间，就是最 balance 的一个情况。然后把那个待测物品放在这个铝盘上面，不管是药物也好，这个矿物也好，食物也好，任何东西，你放上去会有反应，那就表示它跟你相应。它有2种反应，一个是往正的走，一种往下走，另外一种就是平的。你原来是 drop 的信号，放上去之后，它会平衡回来，那代表这个东西对你是好的，而且好的恰到好处，不多也不少。那有的是会让你反应过度的，它就那个电流就一直往上走，一直往上走。你看到那个曲线它就是一直往上走一个信号，它代表这个东西的对你是太多了，多到真的是太多了。那有的东西是放上去，它电流不只是比你原来就已经 drop， 它 drop 的更快 ，drop 的更低，那对你就是一个负面的一个讯息。所以从电流上面它就可以承载一些物品的一些信息。那所以这个是
当时老师在 demo 的时候，我最不能理解的一部分。那这个是 EAV 啊，这个非常经典的一个画面。那这个机器我拆过一次，在崔教授那里，那时候好像是不会动还是怎么，我忘记了。然后把它拆开，发现它的电池过期了啊，然后去找了市面上差不多的电池可以用的，就把它接上去，后来就可以用。那这是 EAV。那两导落的我去查两导落的反而比较。它的变化好像比较多一点，没有真正的像 EAV 这样一台实际的仪器啊，它都是一个 box， 然后没有 display。那也许日本的电子电路事实上走在台湾真的是蛮前面的，所以他们有些东西已经几乎是全面的电脑化，它就是一个 box， 然后也是类似有这样有一个探测笔，有个握棒或者比较他常看到是比较像一个。小榔头那样子的东西，去探测，然后在电脑上显示那个 drop 的变化。他们比较不去看这个电流这样的一个变化，反而是老师这边，经过长期的我们很习惯去看那个电流这样的一个变化，事实上你量到事实上是一个电压，那反而我们换算之后，事实上它是一个电流的变化。那这个是两导落跟 EAV 的部分。那这个是 ARDK 哦 ，ARDK。那 ARDK 他们的资料显示是非侵入式的检验，那电流量约1个 micro， 那意思就是说跟我们的这个穴位电解仪是差不多的，差不多，甚至还更低一点啊。那它的sample rate 就是2秒钟内是50次，也就是说1秒钟25次。然后再平均，然后身上的24点跑完一次之后，然后再用统计分析的方式在电脑上面呈现出来。那非侵入式，但是它还是 apply 一个电压上去，那个电压肯定是非常低的，资料上没有显示说它有多少电压，但是它的电流应该是非常低的，所以会比较是线性的方式。那这个是 Mora， 那 Mora 它的资料的显示它很清楚的讲，他说它是用 EEG 的原理大致相似。那所谓 EEG 的原理啊，也就是说我们那个心电图或者是那个脑电，那它没有任何的电压，没有任何的主动的电压在这上面，你贴完之后这个信号自己就会被检测，自动可以经过电子电路把它检测出来然后再比较现在的处理方式就储存在电脑里面然后甚至同时可以把它显示出来。那他又讲说，他结合 EAV 跟中医的这个针灸经络跟五行这样的理论，意思是说他在这个做一些药物筛检的时候呢。它还是有类似两导落，或者是说像 EAV 这样子的apply一个电压上去，那电压多少？因为没有去参过那个机器没有实际去触摸过那个机器，所以并不清楚它有多少的电压在这上面。那 Quantum 是老师最费心的这个部分这也是我最摸不清楚的这个部分。那他是说跟药物性型的量子相干性有关应该说是 interference。那老师的说法是 coherence。那我比较认同老师的说法是 coherence 的一个说法，因为在修行上面确实当这个心灵呈现这个极静状态的时候，其实是比较是 coherence 的一个说法。那大量快速的，它可以量测很多这些信号，因为它量的时候，它要在头上有绑几个这个侦测的点。那看起来它有点像量脑电的这样一个方式，或其他的侦测的点，也是类似量ECG、EKG 这样一个量测的方式。然后它也有 match 的部分，match， 但是这个机器我没有看过它实际的操作。那
这个部分会是以后我们现在正在进行的，其实也是这个部分啊。那这个部分往后我们会在这边，比如说用插动电路的量测的方式，然后量取人体的一些信号或者是物体的信号，不管是食物也好，药物也好，或者无论是矿物也好，然后再做进一步的分析。这个确实一个非常走在前面的一个探索的一个方式。那大概仪器的部分就讲到这边。那有一点时间，让陈老师还有潘医师可以帮我们这个指导一下。